南乡子，宋·陆游。归梦寄吴强，水溢江城去路长。想见方舟初细缆，斜阳烟树参差任武昌。愁鬓点新霜，曾是朝衣染玉香。重到故乡交旧少，凄凉却恐他乡胜故乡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归梦寄托在开往吴地的船上，一站又一站的水路，前面的路程还很长。初到鹦鹉洲旁细缆停留的时候，斜阳里看见烟树错落的江城武昌。愁多鬓边新添了白发，想过去也曾身穿朝衣上殿见君王，如今重回故乡旧有稀少，不胜凄凉，却怕他乡要胜过故乡了。